喽。后学呢会起头，后学会说弥勒救苦真经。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就大家一起来齐诵喽。好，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心，莲宝齐鲁平山地，莲花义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吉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，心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普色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以山前对儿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兵邪忍无说话，劳酸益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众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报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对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七变文部皆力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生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点红发显神通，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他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告，各教祥云聚腾空，十方天地护佛教，保佑弥勒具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告三娘弥勒尊，无妨敕令即下生，收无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
前贤，跟着后学一起念。